孩子止咳化痰，只要用对了一个方法就足够了。我们很多家长会很焦虑、很紧张，为什么我家孩子咳嗽的痰一直化不掉，感觉喉咙那里始终卡了一口痰，要么就是早上的时候咳一下，要么就睡着了躺下去会咳一下，根本原因就是脾胃虚弱所导致的。脾胃为生痰之源，如果脾胃功能不好的话，这个痰就会一直卡到喉咙那个地方，一直化不掉。台医生给大家推荐一个食疗的办法，非常适用于这种，我们可以用陈皮1克、茯苓1克、山楂1克，然后半个苹果，给小朋友煮粥或者是煮水喝。陈皮可以燥湿醒脾，茯苓可以健脾除湿，山楂可以健脾消食，所以对于这种脾虚生痰的小朋友非常的适用。大家可以用这个小方子给小朋友煮水喝，然后大概喝1个礼拜左右，孩子的咳嗽那个痰就会慢慢化得掉，就不会出现这种长期反复咳嗽有痰的情况。